嗨，大家好。继上一个扫地机器人开箱过后，这边的朋友都对这个机器人蛮感兴趣的。身为一个负责任的我，一定会把这个机器人值不值得买跟它的功能，还有一些 review 告诉大家。首先，我要 clarify 有几点。我在 video 里面所 mention 的其实是新币，就原价是169，然后它有30天的稳定。然后你 extend 的话，你要加钱，所以我加了一个是3个月的，就是9.9块，然后还买了一些那个配件，就是29.9块，加起来是217，但是它有一个$10的 voucher， 所以扣了过去207。我认为是可以，价钱合理，能够用了买来玩玩因为很多别的品牌价钱都要上千的。还有的就是它只是一个扫地机器人，你的 expectation 可能就要有在那边，它不能取代人类的就是效率跟这个要求的干净程度。我只能说的是，有了它过后，你本来可能3天就要扫一次地，有了它过后就缩短了延长了那个时间，就可能你1个星期扫一次，清理一下就 OK 了。还有一点呢，就是我昨天也有去试用了一下。因为迫不及待嘛，就试用一下，然后才可以更有效的、更清楚的来做一个评论。说它最大的问题在于，头发是它的 killer 啦，我只能这样说，就是，尤其是长的头发，因为都知道嘛，就是它有很多 moving part， 就是转动的刷子啊，中间的那个转动的上线刷子啊，这些都会被头发。尤其是长的会卷着，然后又有可能会卡着，然后就会影响到它的功能。可能是因为昨天第一次清理，环境非常的糟糕很脏，所以就会有卡着的问题。但是可能清理2-3次过后，就会减少这种头发之类，就会 OK。一般这种扫地机器人的天敌就是这种长头发，不只是这个而已。好。接下来就让我再介绍一下它的那种零件。主要的是 controller。其实我不是很会用这个 controller 其实它的机器本身的那个顶部就可以让你去控制 controller， 只是一个 additional。我觉得基本上我都不会去用到这个 controller。然后这个抹布，基本上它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 attachment， 然后还有一个 water tank 在这里，然后你把水装进去，然后它没有别的功能就是这样而已。然后就把这东西放在那个机器的后面，扫跟吸的情况，就是前面是刷嘛，就扫嘛，中间就吸跟卷嘛，然后后面就是抹了，就是它没有什么机械的部位所以它只是一个附加的。它有它的好处它的好处是，刷子能够刷那种大的灰尘还是大的 object， 然后中间可以吸，但是那种比较微的那种粉状的灰尘呢，就很像你当你的脚一踩到粉状，你会觉得粉粉的感觉的话，应该啦，这个应该就能够减少那个这样的这种灰尘。因为家里吃的太肮脏了，我也暂时不用这个，我先扫它2-3天，看怎么情况，然后我再看是否要把这个加上去。还有一个就是这个，我昨天以为是一个 water tank， 其实它不是，它是一个virtual wall， 就是 invisible wall。就以我的例子来讲的话，就是因为厨房跟客厅有一个 gap， 那个 gap， 然后它下去了就上不来了。
而且厨房很肮脏，而且很多 obstacle， 然后这个东西就能够prevent 它通过，就看到它就有sensor嘛，sensor 过后它就不会过去这一道墙这样的一个功能。但是你要去买这个 battery 啊，我已经很久没有看到这么大颗的 battery 了。还有接下来就是这个，就是那个 Woover 的那个口啊，就是它现在里面组装的是一个刷子的那个口，也是有那个vacuum 的功能的。这个只是一个附加的，我觉得我应该不会用到这个东西。接下来要讲的是它有4大功能嘛，它的cleaning mode。第一个就是 auto cleaning， 就是基本上应该只会用到这个 auto cleaning 啊，就是你 schedule 那些我是8点上班，我 schedule 它8点半或9点自动就是清理家里，然后就肯定用 auto cleaning 嘛，就是让它自动的把整个家里清理一下。然后第二个是 spot cleaning， 就是重点 cleaning 啊，我不觉得会用到这个spot cleaning。然后第三个就是我比较个人喜欢的，就是 edge cleaning。edge cleaning 基本上它就是不停的是往边边的走，往边边的去清理，就是尤其是那种边边啊，是家里面累积灰尘最多的地方，最容易累积灰尘的地方，就它就专门去 clean 这种边边的地方。然后第4是 zigzag cleaning 啊 ，zigzag cleaning 就不多说了，它就是这样。值不值得买嘞？就是等我就接下来做一个 product demo， 然后再由你们决定吧。经过一段时间观察它的那个扫地的功效过后，得出了一些的评论。OK，现在让我们看一下它的是底部还有各方面的那个机械的构造，经过了应该有1个小时吧，扫地的那个时间过后，对，来大家看。这是我所讲到的，就是它会缠着头发嘛，这是一定的吧，对吧？看，这是一堆头发，就是假如太多头发的话，它就会堵着它的那个旋转的那个功能。所以现在还好，昨天的比较严重。还有一点要注意的就是。它的这个刷子有分 left and right， 就假如你真的是买了这一架的话，你就特别要注意 L 对 L，R 对 R。它的刷子还蛮 OK 啊，没有什么东西缠的。然后再看一下它的中间的那个 C 口的部分，对啊，就有一些叶子啊之类的。
OK 了，基本上 OK。那拿出来再看一下的话。OK， 大家可以看到，OK 还蛮干净的啦，但是就是有毛发之类的，就是要注意的是它会卡着这个旋转功能啊。这个东西是可以拆出来清理的，这个整个那个螺旋的那个锁子，就可能3-5天清理一下吧，不然的话它煮着就会坏掉。还蛮干净的。OK， 昨天我试用的时候，它就累积了一大堆的灰尘。现在让我看一下那个dustbin 里面累积了多少？这就是那个 dustbin 啊，从中间打开啊，就你真的看到里面有一堆的灰尘，超级无敌多的灰尘。我打开，我试着打开。好几个，那么里面就累积了超多的毛发啊、灰尘啊之类的，就感觉上还蛮有效的、啊，就会帮你清理啊。有一点我觉得大家都很关心的就是那种角落啊，那种 edge 啊，是否它能够清理？然后我就来做一个示范。我就拿这一个角落来做一个示范。然后我会把里面的那个灰尘倒在这里，然后再评估它是否能够好好清理。Okay, this part is especially dedicated to two of my non-Mandarin speaking friends that would like to find out whether the edges of the floor can be cleaned properly, because their theory is that the machine is round, so it's impossible to clean 90-degree angle. Okay, let's find out. The actual environment. I will put some dust here. Then let's see the result. Okay, now you can see it's a 90-degree angle. And before the dust here, there's a function called edge cleaning. So let's see how is the machine doing with such move. So turn on. Okay. Okay, to be fair, this 90-degree edge is not so impressive because of the round shape design of both the brush and the machine itself. So yeah, your assumption is correct. It might not be able to clean it. Yeah, but I think it's quite a good result. So to say that only small parts of the 90-degree corner is not clean,
OK，让我告诉大家我观察了过后的几个心得哦，主要是像这样的floor mat 比较硬身的哦，它是 OK 的，它是能够通过的。所以假如你说比较软的那种 floor mat， 像这样的话比较软的哦，它就会被卡着，它有那个卡着的感觉。OK， 接下来我发现它对光哦还蛮 sensitive 的，比如说像你会看到这种光嘛，假如你那个光是很明显的一块的话，它经过的时候哦，它会把它当成一道墙，然后就闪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OK， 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个就是那个 invisible wall 嘛，我是放在这里啦，就是基本来讲它应该不会通过的吧，但是当我用的时候，它有掉下去这个坑的这个时候啊，然后它掉下去它就卡着用不了，然后你要去手动把它拿上来，所以可能是这个invisible wall 放的不够正确吧，但是几率还蛮小的，就是可能10次它有1次，就是可能是因为调整的那个不够完善，基本上，当然啦，像比如说这种，它根本不可能钻得进去吧，就是你要知道你的家里的格局，就是不必要放在地上的东西，就不要把它放在地上吧，然后就能够减少，就是增加那个地面的范围，然后增加个机器能够去的地方，它就会更深层的去接近你的家里。哦，值不值得买？你就看一个人而已啦。但是我是觉得，OK，我还蛮开心买到这样的一个机器。谢谢大家。